2022年2月，俄乌战争爆发。最初，人们以为这场战争会很快结束，然而1年多的时间过去了，战争非但没有结束，反而有扩大化的迹象。中国也因为这场战争频繁地被推到舆论中心。对西方世界而言，中国是俄罗斯的邻国，更是俄罗斯在国际上最重要的合作伙伴，所以中国的态度可能会影响到这场战争的走向。面对俄乌战争，中国始终没有亲自下场参战，保持着中立的态度，这引起了议论纷纷。有人质疑中国为何不在这个时候对俄罗斯出手相助，也有人担忧战火总有一天会烧到中国的头上。说这些话的人都抱着一种看热闹的心态，唯恐天下不乱，也是希望借用舆论来瓦解中国和俄罗斯之间的合作关系。但事实上，中国不参与战争并不意味着中国在隔岸观火。从战争爆发以来，中国做了很多事情。最值得注意的就是，在俄乌战争爆发1周年之际，中国外交部特意发布了中国对于解决俄乌问题的几条方案。这些方案既代表了中国的立场，也可以解释中国不能参与俄乌战争的原因。中国首先呼吁的就是世界各国应当使用国际法来解决俄乌之间的矛盾。更具体的说，是尊重所有国家的主权和领土完整，要把全人类的利益放在第一位。这一呼吁也戳穿了西方国家的假面具。自战争爆发以来，以美国为首的西方阵营一直激化双方矛盾，并非法向俄乌战争提供武器。虽然他们嘴上把一切行为美化为对乌克兰的人道援助，然而他们越是援助，乌克兰就越是骑虎难下。目前，乌克兰和俄罗斯还在进行漫长的拉锯战，这对参战双方都是巨大的消耗。如果按照美国的鼓动，让双方死战到底，那俄乌两国的人民都要承受血的代价。如果中国作为大国也参与到战争之中，那更是会带来灭顶之灾。大国的军事实力一旦投入，所造成的后果就是不可估量的。虽然很多人开玩笑说要用战争解决一切问题，但俄乌目前所处的局面已经表明，战争只会给普通人带来灾祸。其次，中国指出要摒弃冷战思维，西方世界正在把俄乌两国推向不可调和的对立面，把俄罗斯及其支持者树立为世界公敌，试图重现冷战期间的阵营对抗。这同样是坑害全世界的做法。冷战期间，美苏两个大国的明争暗斗，使得全世界人民生活在无穷的恐惧之中。当今世界各国之间的政治、文化、经济早已经交融汇通，西方在这个时候想要强行恢复冷战格局，无异于是切断了世界人民共同发展的根基。西方世界这样做，为的是少数当权者的利益，为的是美国的霸权得以延续。很显然，俄乌战争本质上还是大国的博弈，乌克兰只是表面上的主角。美国想要以乌克兰为棋子，进一步削弱俄罗斯的国际地位。在俄乌战争爆发前后，美国已经联合北约各国进行扩张，试图把战场摆在俄罗斯的家门口。战争彻底爆发之后，美国更是火速宣布对俄罗斯实行全方位的制裁。俄罗斯从大宗的能源到不起眼的小商品，统统被世界市场拒之门外，本就衰退的经济这下更是濒临崩溃。事实上，孤立、排挤，这都是敌人的老把戏，中国同样深受其害。也正因为中国在外交上吃过亏，所以才不能让悲剧重演。中国此时必须保持中立的态度，而不能凭借一时意气站队，否则就是中了敌人的圈套。因为美国操作的是一套十分阴险的打法，在这个打法之下，受益者只有美国。看看今日俄罗斯和欧洲的局面，也不免让人唏嘘。欧洲诸国追随美国的脚步，同样对俄罗斯进行制裁，然而这并没有为欧洲带来好处。过去欧洲一直依赖着俄罗斯的能源，现在失去了俄罗斯这个卖家，欧洲不得不向美国求购能源。美国则毫不同情自己失去能源的盟友，反而借机哄抬物价，进一步控制全球能源。所以对欧洲诸国和俄罗斯来说，目前他们面对的是双输的局面，只有美国借着战争给自己的霸权主义续了命，这也是霸权主义蔓延的恶果。美国的声势越大，小国就越难掌控自己的命运，就不得不放任美国吸血。美国想要冷战时代重现，也是为了这个原因。世界若是分为两个势不两立的阵营，那么除去美中其他国家根本没有谈独立自主的资格。大部分西方国家出于意识形态，
只能进一步将自身利益和美国绑定，到时候一切就无可挽回了。中国看穿了美国的把戏，所以对于这场战争，从一开始，中国呼吁的就是停火、和谈，在谈判桌上解决问题。因为再打下去，对俄乌双方都没有好处。很多人认为，中国呼吁停火是对于俄罗斯的偏袒，但是停火何尝不是在挽救乌克兰的命运？现在的乌克兰看起来在战场上占据了优势，然而说到底，乌克兰还是美国手中的提线木偶。等到战争结束，千疮百孔的乌克兰是等不到来自美国的救世主的，所以停战才是最优解。除此之外，中国也一直承担着一个大国的责任，呼吁解决这场战争有可能产生的人道危机，维护俄乌两国平民的人身安全，建立战区人民撤退的走廊等等。中国支持俄乌双方交换战俘，保护妇女儿童，反对轰炸平民居住地带。这些呼吁可以说挽救了很多平民的性命。不要小看对于人道主义的维护，在各方努力之下，我们看到的俄乌战争其实已经是一场相对文明的战争。至于抛却了人道主义的战争是什么样子，可以看看不远处的以色列是如何对待巴基斯坦的。总而言之，维护人道主义是战争的底线，这可以保证战后大多数人的生活还能回到正轨，而不是酿成永久的惨祸。而中国唯有保持中立立场，才有资格去如此呼吁。否则，若中国作为参战国一方发声，一切言论都难以取信于俄乌双方，更会被别有用心的人攻击。中国还很有先见之明地提出，要在这场战争中防止核扩散。核战争始终是人类心中挥之不去的威胁，而俄罗斯是一个拥核国家，乌克兰虽然没有核武器，但他们可能从其他渠道非法得到核武器。鉴于这次战争已经闹得太大，人们对于核武器的恐惧也与日俱增。在这个紧张的时刻，中国必须站出来稳定局面。以上的观点也可以看出，中国从不会放任战争肆虐，相反，中国始终在尽自己最大的能力换取世界和平。中国自战争期间所做的一切努力，有效地维护了地区稳定，避免了更多无辜之人被卷入战火，这比参战更有意义。当然，对中国来说，眼前的战争是一场对中国对于巨大挑战。被针对的不仅是俄罗斯，假如俄罗斯崩溃，下一个就是中国。事实上，敌人已经开始动手了，台海地区矛盾日益紧张，这就是证明。如果他们针对乌克兰和俄罗斯的战争策略成功了，那么下一个战场或许就是台海。俄乌、台海再算上巴以，这三个地区的矛盾看起来不相关，其实背后都有一双手在操纵，目的也都指向同一个，那就是维系美国的霸权。在世界上的三个战略敏感地带，分别挑起矛盾，引发战争，真可谓用心险恶。美国现在处于一个焦虑不安的状态，因为美国操控的国际秩序正在走向崩溃。同时，中国等一批国家在21世纪飞速崛起，更是让美国感到被挑战。特别是中国已经被美国列为了头号敌人，所以美国始终没有放弃在台海地区鼓动声势，这一切就是为了把中国拖入战争泥潭。俄罗斯以及巴勒斯坦所代表的阿拉伯地区遭受着的是和中国同样的命运。不过肉眼可见的是，美国对于地区的操控力在下降。在俄乌战争之中，美国虽然占了不少便宜，但终究没能彻底击溃俄罗斯，反而让北约内部的裂痕进一步扩大。巴以战争就更不用说了，以色列倒行逆施的行为直接扭转了全世界的舆论态度。美国作为以色列明晃晃的支持者，如今对这场战争也是讳莫如深，不敢轻易表态。何况这场战争还进一步推动了中东国家和美国的决裂，美国引以为傲的石油霸权势必会受到打击。至于美国一直想拿来做文章的台海，同样也没有按照美国的剧本走。虽然美国一直联合日韩及台湾地区在台海地区挑衅，但是中国目前拥有强大的国防实力，所以并不畏惧来自美国的威胁。而且中国周边的国家和地区也未必愿意拿自己去做美国的战争工具。所以台海地区虽然矛盾频发，但美国想要完全掌控台海，只怕是痴人说梦。还有人提出，以今日中国和俄罗斯的关系，若是台海爆发战争，俄罗斯会不会出手相助？首先，对中国而言，台海维持和平状态是更好的选择。其次，即便做最坏的打算，假如台海战争爆发了，中国最希望的也不是俄罗斯真刀真枪下场参战，
中国对于俄罗斯的期待，其实可以参考中国在此次俄乌战争之中的态度。诚然，俄罗斯若是加入，中国在战争之中会如虎添翼。可是，中国更希望的肯定是从根本上解决问题。因此，当战争真的爆发，俄罗斯如果能够充当一个中间人的角色，努力地维护地区稳定，同时促进双方之间的和平对话，对中国来说是更加有利的选择。这样的帮助也远远比战场上的投入更令人感动。当然，对目前的中国来说，我们要做的是把战争爆发的可能扼杀在摇篮。打铁还需自身硬，中国现在正在积极地发展国防。值得一提的是，我们和俄罗斯之间也存在军事合作。不久前，双方还进行了联合军演。看到中俄两国在军事上的合作动向，恐怕美国会更加的食不下咽，睡不安寝。更有意思的是，美国希望挑起地区之间的争端，但是却起到了反作用。无论是俄罗斯还是中东地区，近几年都逐渐和中国加强了合作。美国想要对抗的几方，最终慢慢团结起来，成为了一支可以抗衡美国的强大力量。这使得美国的霸权地位进一步跌落，恐怕这是美国万万想不到的结果。随着地区之间合作的加深，前途一定是光明的。反抗霸权是全人类共同的目标，所以美国在全世界操纵战争的行为最终会反噬自身，会加速自身的衰落。美国的霸权主义从基础而言就是扭曲的，他们没有办法为全人类谋幸福，所以只能一次又一次试图用战争来解决问题，终于引起了全世界的激烈反抗。而这对中国来说是个极好的机遇，我们要抓住一切可能的机会，实现自身的进步。想要消弭地区之间的战争，最根本的方式就是解除霸权主义对于全世界的影响，推翻美国所建立的美元霸权，削弱美国对于全世界的军事威胁。中国的崛起对全世界来说是一个新的希望。中国所倡导的外交是一种和平的外交，而不是为了维护自身的霸权地位。近代以来，数百年的时间里，世界霸主换了一个又一个，而直到此刻，人们终于意识到，世界需要的其实并不是霸主，而是一个真正有能力、有担当的大国。这是历史赋予中国的使命，等到中国实现复兴的那一天，也就是世界和平真正到来的时刻。